新北捷运环状线4月3花莲大地震受到损断哦，预估今年底才发度来恢复全线通车。烦恼讲风台的工地物件扫落来发生意外，新北市长侯友宜早起嘛亲身去工地视察。三道日风台看上北，就惊讲长达时间的新北捷运环状线受到影响。10月初至新北市长侯友宜来到中和区民生沿线路口的工地，视察风台来进行的防灾准备听简报。以型钢跟钢柱焊接连结，所以在风的部分，绝对13级阵风一定可以抵抗。新北环状线施工的所在，就在大路边，车来去。新北捷运局表示，为着要让桥条通徛甲愈窄，已经有甲环状线的桥条甲支撑条样接起来。今日工作平台顶悬的施工材料嘛，拢已经搬走，避免和风台扫落来发生意外。整个新北市的环状线都是在我们的交通要道上面施工。那交通要道上面施工，台风一来，非常担心我们的施工架、围篱、拉门以及材料如果没有固定好，很容易掉落，造成我们沿线市民朋友的重大伤害。今年4月初3的花莲大地震，地处新北捷运环状线严重受损，直直的赶工修复。侯友宜表示，上紧要8年底恢复全线通车。新北市捷运局是讲，有一部分的工程进度有前调，因为风台来进前北部直直的落雨，顾虑着工安无法度做，就要等到这个风台过，才有法度继续施工。那连续梁的施工进度稍微有落后，因为遭受到连日的下雨，还有这次台风的影响，那施工架的搭设还有一座还在搭设当中。那这已经搭设完，也正在进行补强的前置作业。那我们希望4个施工架完成以后，能够并行作业早日把它加固完成，然后复位完成。新北市捷运局嘛表示，因应风台施工团队每3点钟拢会伫咧环状线工地附近巡检，巡看抑阁有倒位需要补强的，来确保市民的安全。记者卢尚如、郑俊尧新北报道。